看这里。
船在站台上稍作停留，我们将为您呈现来自福建的机车展现图像。这个过程是使用100人辐射的汽车展现大车来完成。这不仅是一场铁路技术的生动展示，更是旅途中独特的体验。请您注意站台安全，在工作人员引导下保持交换，祝您旅途愉快，感谢您的配合。